它有电风扇哎。嗯，不错啊。科技很发达。这不要打这边。这是什么科技？它是从一个。不要叫哎！你不要泼我冷水。福州脏话怎么讲？你不要教我一个。你教我一个嘛来。你教我一个，然后我讲出来，我帮你逼掉。你真的不知道怎么讲？那个是台湾的。不是吗？可以吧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爽吗？很棒。我们要去见一个蛮特别的人物，马来西亚华澳洲对，那澳洲籍的马来西亚人的华裔。嗨。或许不该太自卑，超自卑 ，so sorry。这里要，我觉得咬字要嘴巴要大一点 ，OK， 你咬清楚一点，才会有 groove。不换剑，抗争。哦 ，sorry。我觉得太用力的话就，因为这首歌是比较碎。那我换一些那个 falsetto 的。感情。可以再多一个音吗？感情。感情，对不起，伤害了你，伤了你的感情。我听见有个声音，是玻璃碎碎一地。OK， 录完了。Yeah. 辛苦了 ，everybody。我觉得他其实很 nice， 他虽然很 serious， 但是我觉得他让整个氛围气氛都很不错。今天算是去做别人的 production， 然后我觉得很棒，因为很常做自己的音乐，就会觉得还蛮没有突破的。然后我跟你说，我非常期待 music video， 因为画面会非常好看。对啊，那我觉得就是大家看到这首歌，不要对号入座。对不起，伤害了你。伤了你的感情，我听见有个声音，是玻璃心碎一地。发现了什么新的东西吗？它里面有电风扇，贴心但还是很热。它有电风扇哎。嗯，不错啊。科技很发达。这不要打这边。应该是充电型。这个是什么科技？它是充电。不要掉哎！你不要泼我冷水。其实我认识 Kimberly 呢，其实就是一首 ballad song， 到后来慢慢看到她的一些比较有态度的东西，有一些比较展现自己的东西，然后讲话越来越大胆。我觉得她比 rocker 还要 rock， 那种 rapper 还要 rap， 就还要更像 rapper， 是很有态度的一个女生。像我讲完了，我讲认识你，那我很好奇你是讲听过我第一首歌 ？Well， 是哪一首歌？是 Bill Going， 不要。我觉得你唱歌很好听，然后我觉得这个旋律太好听了，还有他做一个假的记者会，就很像我们两个在那边，然后飘飘飘，然后觉得，然后感觉前面有几百个人，其实画面只有这样两个人。我觉得他太好笑了，因为就是我都想不到这种的梗，然后我觉得你还可以想到梗，还可以写歌，还为我写歌，我觉得好感动。然后今天我本来很紧张，因为我知道导演要求很高。什么导演什么？没事，哎，要求你很棒。其实就我们两个都是马来西亚人，他爸爸妈妈是马来西亚人，那他是澳洲籍啦。所以其实我跟他相处呢，这两次就是录音啊，还有包括今天拍摄，其实我心里是很矛盾的。为什么？其实我不知道要用哪一个身份来跟你讲话。为什么？对，因为通常我们遇到马来西亚人就会讲一些我们那边的话，可是他又听不懂。然后可是我用台湾人的方式，他又不是台湾人哦，我不知道要用哪一个方式来跟他沟通，明白？我一直在换位置来要跟你讲话，原来你听不懂这个哦，原来你听得懂那个哦，原来你知道这个。真的会讲很多语言，只是不会讲福州话。对，福州话很难讲。没关系，我也不会讲。没有福州脏话怎样讲？我不知道哎。不知道。你不要教我一个，你教我一个嘛来。你教我一个，然后讲出来，我帮你逼掉。你真的不知道怎么讲？那个是台湾的。不是吗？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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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爽吗？很棒，反正大家都想看到这个，不会有人听到的，一定被逼掉的。那熊猫还好吗？哦，辛苦了，小时候玩在这种都很害怕，同学会尿在里面。今天还蛮自在的，应该没有被尿吧？就算有，我们也不会告诉你。我在这次主题里面，粉红是很重要的。对，这个场地非常棒，非常谢谢老板的鼎力支持。那这次的拍摄呢，除了场地很重要之外呢，道具我们也下了很多功夫，里面有很多很细节的道具，比如说我们有蝙蝠汤啊，蝙蝠很重要嘛，因为大自然，然后还有韭菜嘛。
因为韭菜是熊猫最爱吃的一个植物，大家都知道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那个棉花，对，很多棉花来增加整个场景的那种温馨浪漫的感觉。这个是一个很健康的 MV， 所以会有一些水果跟一些蔬菜在里面，所以都是我们 MV 的一些巧思跟细节。所以你在看这支 MV 的时候呢，你要一直按 pause， 一直按 pause， 你要看有什么细节在里面。那这首《玻璃心》呢，它主要是在讲关于人与人之间，就是相处上，有一句话叫做“说者无意，听者有心”嘛。所以有时候我们跟人与人之间相处的时候，不管是情侣或者朋友，或者在社会上，有时你讲一些话，你其实只是要表达你自己的事情，可是不小心会伤害到别人，因为可能有些人有玻璃心，所以有时候我们会不经意的会伤害到一些人，我们不知道。所以我这首歌是在讲关于一个脆弱易碎的玻璃心，就像我听见有个声音是玻璃心碎一地，是一首属于浪漫甜蜜的一首情歌。